个特色它605公升，600公升的其实我们所有的环境用了这种大容量冰箱很少。第二个重点，它的宽度才75公分，这也是它最大的特色。你看，一般像我们国差牌、L 牌都是81公分，甚至更宽，它又做浅浅的，这样子的容量其实放不了什么东西。那这台冰箱有什么特色吗？这台有一个微冻结科技，很常放7天，它不会有生菌的问题。第二个特色，蛋价一般我们看所有牌子一般只有10颗蛋，甚至还6颗，生宝的都会附2颗。真的有20个。来左边看一下，这个厚，这个看起来比较厚，我看到了，这个好像很薄这一款，一般它散热会比较快，效果会比较好。对，买家电以后找我，大润发综合店综合周汤免费到帮你安装，记得找我啊。